雨好大，别走了，今晚睡我这吧。不好吧？这是你们的宿舍，万一你们这个床的同事回来怎么办？放心吧，雨下这么大，他是不会回来的，你就踏踏实实的睡着吧。好，住点。哎，你干嘛去？马上就回来。流氓，也不问问人家愿不愿意。哎，你知道药店在哪吗？你怎么去那么久呀？够快的了，我可是一路小跑啊。你手里拿的是什么呀？我啊，回家拿睡衣去了。